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皮，今天就来聊一下小妖收服过的所有神奇宝贝吧。这个话题已经有很多粉丝都催过我了。小妖是神奇宝贝 A 级里的女主角，档案馆主千年的女儿，家庭条件可以说非常的好了。那么她一共收服了多少只神奇宝贝呢？第一只那自然就是小妖的初始神奇宝贝火之鸡了。小妖当初选它，我其实挺意外的，毕竟在游戏中，你用哪只救了小甜卷博士，你就会得到哪只初始神奇宝贝。然而在动画中，小妖明明是用水月鱼救了小甜卷博士，但是小妖却因为他刚开始不听自己的话，所以就不选他，而选择看起来更乖巧一些的火之鸡。说实话，火之鸡给人的第一印象真的是特别的弱，压根就不会什么强力的绝招。直到他进化成地状鸡后，就稍微感觉要厉害一些了。毕竟这个时候他的双手就解放了出来，可以使用一些格斗系招式了。因此这个时候他才正式成为小妖华丽大赛的主力。直到 A 级大结局的时候，他才进化成了最终进化型火焰鸡。这个时候的他就再也不是当初性格胆小的火之鸡了。此时他无疑已经成为了小妖最大的依靠。第二只狩猎凤蝶，小妖第一次看见别人在华丽大赛上使用狩猎凤蝶时，就被深深的震撼到了，因此他下定决心也要收服一只。不过一开始是收服的红毛虫，这种神奇宝贝进化速度也是很快的，没过几期就进化成了狩猎凤蝶。在 A 级的前期，小妖的大部分华丽大赛都是用的狩猎凤蝶，狩猎凤蝶也为小妖获得不少的荣誉。可是到了后来，小妖就把它放在自家院子里去了，从此它就很少再登场了。第三只象尾喵，象尾喵可以说是小妖收服的神奇宝贝中最爱玩的了，好奇心特别的旺盛，因此有的时候给小妖惹了不少的麻烦。象尾喵最特殊的能力就是可以使出猫之手了，这个绝招就是可以随机使用自己身边伙伴的招式，因此有的时候在比赛中能发挥出奇效。第四只妙芽种子，小妖的妙芽种子原本一直是住在深山老林中，因为想要看看外面的世界，小妖便把它收服了。细心的朋友应该可以发现，小妖的妙芽种子有一点非常特殊，那就是它额头上的斑点是很少见的爱心形状。最让人惊讶的莫过于小妖的妙芽种子再次登场时，竟然已经进化成妙芽花，对此我是有点拒绝的。第五只小卡比兽，众所周知，小妖做的东西特别的难吃，曾经差点让小只一伙的神奇宝贝全都中毒，但是这却刚好合小卡比兽的胃口，所以小妖便和小卡比兽结下缘，因此后来的收服就自然是水到渠成了。同小只的卡比兽一样，小卡比兽也特别的贪吃，但它的实力也还是不错的哦。第六只杰灵龟，小妖的杰灵龟本来是大木博士准备给新人训练家用的初始神奇宝贝，但是由于杰灵龟看上了小妖，所以大木博士便只好将它送给了小妖。对此我有点心疼那位不知名的新人训练家啊。小妖的杰灵龟一开始是非常胆小的，非常爱哭，当然后来就慢慢有所改变了。值得一说的是，他还学会了极斗光线，要知道这个技能小只的杰灵龟都还没学会啊。在 DP 再次登场时，他已经进化成了卡命龟，性格方面有了很大的改变。最后一只那就是伊布了。伊布的出身很不简单，因为他是通过一位本来已经死去的老爷爷照顾孵化而来的。现在想来真是有点可怕啊！要是这个老爷爷当初没有被小妖改变命运，伊布又会是怎样的呢？好了，不说这个了。伊布的出场戏份并不多，因为那个时候 A 级就差不多快要大结局了。但还是可以看出小妖的伊布还是有点调皮的。在 DP 再次登场时，他已经进化成冰精灵。在最后的华丽大赛上，小妖选择让冰精灵上场，最后输掉比赛后，可以明显看到冰精灵很难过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小妖手里所有的神奇宝贝了，其中最厉害的，我个人感觉还是火焰鸡。那么你们有何高见呢？好了，那么今天分享就到这了，我是卡皮，咱们下期见。